老公，干什么？这干啥呢？学习。哎呦，现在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了。啊。我出去一趟啊。怎么了？咋的呢？这干什么？出去一趟有点事儿啊。哎呦喂！怎么了？你这出去有事儿啊？你这出去跑风的节奏吧？我跑什么风？上哪跑风啊？啊？跑什么风？出去一趟怎一天不能老是在家待着啊？啊？干什么？我出去一趟行不行啊？什么时候回来？等一会儿是多长时间？回来我就给你打电话了。回来就给我打电话了。对。我问你多长时间能回来？你给我回来给我打什么电话？那我出去这时间谁好把握啊？怎么没好把握？我能知道啊？那有可能一个小时，有可能半个小时，还有可能两个小时，谁能知道去？怎么能不知道？你出去干什么？你不知道多长时间能哎回来？呀，你快点！你烦，你怎么这么烦人？人家出去呗！你给我快点什么？快点给我车钥匙，人什家么？去哪儿你都管。车钥匙，我今天要开车出去。不行，怎么了？不抽手吧？一天了还开车出去，不行。你快点！不行，要不你坐车，要不你就打的走啊？开不车是，没商量。我穿着裙子，我能坐公交车吗？打的？打的不行，不得劲儿，不怎么方便。不方便？外边都叫不着车，怎么叫不着车？快来拿来呀！拿什么拿？车钥就你一个匙。臭手开什么车？过个大门都能拿尺量了，门多宽，车多宽啊？不行，上刚惹完祸，完之后又开车出，老实待，要不就打的走，恶嗖嗖的开车我开车怎么了？女的开车不都是啊？女的开车有是啊，人家你看人家给那个车开的。有多少女的那个车开的啥样啊？我手有那么臭吗？你当你好到哪去，香到哪去啊？没事，一天到晚，哎呀，钥匙放哪了？不知道，你兜里刚刚找了没有？呀，我刚刚上你兜里发现没有啊？不知道，开车没我就来，开。不行。就出惹祸呢，那你打的走呗。开上怎么了？慢点，走了，慢点开，拜拜。听没听见？听见了，烦死了。一天吧，更急开车的。